铁轨附近惊现被焚烧的男尸，他生前竟曾被多人性侵，本该与女友一同出现在派对上的他，为何殒命于此？而他的女友又为何活不见人，死不见尸呢？点个赞，今天我们来聊一起美国的奇案——白人男子被奸杀事件。2007年1月7日，美国田奈西州洛市，一名铁道工人正在顺着铁轨行进，周围空旷宁静，不时鸣起的汽笛声，反而更为这人烟稀少的车道带来了一丝荒凉。突然间，这名工人发现了前方铁轨处有一缕奇怪的烟雾弥漫，待至近前一看，竟是一卷被褥在这里缓缓燃烧。工人撇了撇嘴，就要上前将被褥从轨道上弄开，但不曾想，这被褥竟意外的沉重，而空气中似乎还有股烤肉味。工人有些纳闷，这被褥到底是什么情况？于是他找了根棍子，缓缓地上前挑开被褥缝隙。但接下来见到的一幕，却使这名工人被吓得近乎魂飞魄散，因为这其实是一具被烧得近乎面目全非的尸体。接到工人报案的警方迅速赶来现场，他们发现尸体身上有3处弹孔，分别是背部、脖颈以及头部，致命伤应当是头部的那一枪，并且死者双手还被麻绳缚于后背，脚上沾满泥土，且万处有捆绑痕迹。警方将尸体带走，交予法医尸检。鉴定结果不仅说明了男子是被枪杀，更让人意外的是，该男子生前还被人多次侵犯过。但可惜的是，死后凶手放的这一把火，将男子体内的 DNA 全部破坏殆尽。那这名男子到底是谁呢？经警方调查，该男子竟是当天接到报案的失踪人员之一，他的名字叫做克里斯·纽森，年龄23岁。与他一同失踪的还有他21岁的女朋友前农克里斯蒂安。这对情侣于昨日前去参加朋友的派对，但是直到派对结束，二人也没有赶到，而且之后所有朋友也都联系不上他们。二人的父母第2日也知晓了此事，心中焦急万分，一边报了警，一边也在自己寻找。既然克里斯已经被害，那么他的女朋友钱农此刻也必然是凶多吉少。警方没有选择立即通知被害者家属，而是加快步伐寻找失踪的钱农，想要争取在钱农被害前将其找到。在发现克里斯的尸体的第2天凌晨，死者家人在朋友的帮助下找到了被弃在奇普曼街道附近的钱农的车，而令这些家人害怕的是，车辆明显出了问题，前车窗的车标不知被谁撕下，打开车门里面竟满是泥土，车里存放的所有有价值的物品全部消失，贼人就连玩具娃娃都没放过，而唯一留下的是一包香烟，可偏偏情侣2人没有一个抽烟的。念及此处，这对情侣的家人心中全都惶恐起来，随之他们就通知警方发现了钱农的车。当警方赶到这里后，他们立刻对该车展开了检查，唯一的线索就是车内一封奇怪的信封。于是警方一边让人去检查信封，一边沉重地告诉这些家属们，克里斯已经确认遇害，而钱农此刻仍处在未知的状况。听到这个消息，2家人哪怕早有心理准备，此刻也是完全承受不住，伤心至极的哀嚎从他们口中喊出。警方深深地叹了口气，但没有停下来过多安慰，因为他们知道自己此刻更应该做的是迅速找到钱农，更要抓住使这对情侣失踪乃至被害的残忍凶手。情侣离奇失踪，男子遭强奸且弃尸荒野，女子如今身在何处？2007年1月9日，在钱农车里发现的信封被送去紧急鉴定。当结果出来后，好消息终于来了一份，该信封上发现了一个陌生人的 DNA， 经由全国 DNA 数据库比对，发现是一名有过案底的黑人男子所属，他的名字叫做戴维森，而他居住的位置恰好距离铁道工人发现尸体的地方仅隔2个街道。确认完信息后，警方立即申请搜查令，驱车赶往戴维森居住的公寓。当赶至目的地时，警方疯狂拍击戴维森的门，但是却无人应答。相互示意后，警方直接破门而入，但里面竟然空无一人。仅80平米的公寓房间里丢满了杂物与垃圾，唯一摆在桌面上的是一台电视和一台放映机。警方随后对整间公寓展开了详细的搜查。首先发现地上的杂物中有不少是属于克里斯和钱农的物品。在接下来搜查厨房时，警方更是发现了一包巨大的垃圾。小心翼翼地将其打开后，发现里面正是消失已久的钱农，只是他早已失去了呼吸。警方无奈地将钱农的遗体带回警局进行尸检。经鉴定，钱农在生前也遭受了多人侵犯，其体内还发现了戴维森的体液残留，而其口中以及随身的衣物上还提取到了另一位叫卡本斯的人的体液残留，并且钱农的死亡原因令人发指，应当是被人往嘴中强灌漂白剂后，用塑料袋活活闷死。人既然遇害，那么当务之急就是立马找到凶手。
警方先是查到房间的实际租客是戴维森的女朋友，于是就立马对他进行了传唤。戴维森女朋友表示，自己也不知道戴维森去哪了，更不知道1月6日晚发生了什么。但他说在1月7日白天去过戴维森的公寓，在进去之后，由于房间内太过脏乱不堪，并且满屋子乌烟瘴气，所以他转身离开。戴维森见到女朋友不开心，就起身上前安抚了一下。这期间，该女子发现房间里还有3个人，分别为乔治、卡本斯以及卡本斯女友温妮莎。后被安抚好的他将戴维森送到了其好友艾瑞克家，然后就没见过戴维森了。听到这里，警方立马赶去了艾瑞克家中，可是并没有发现戴维森的踪迹。但在接下来苦苦找寻了6天之后，除戴维森以外的4人全部被捕，并从他们口中也终于得到了戴维森藏身的秘密地点，一举将戴维森也抓捕归案。而且在那个地点还发现了铁证克里斯的一只鞋子。从他们所有人的口中，警方还原了大致的案发经过。1月6日，戴维森想去看望一位友人，但是他并没有车，于是一行5人，也就是上述被捕的5个嫌疑人，他们就在附近寻找适合盗窃的车辆。恰好当时克里斯、钱农2人将车停在了附近，戴维森一行就来到钱农车前准备行窃。盗窃中发现克里斯、钱农正在车中亲热，为避免事情败露，戴维森一行人一拥而上，将2个人绑了起来，塞进了车辆后备箱，带回了戴维森的公寓。前面的经过大致就是如此，但说到之后公寓中发生的事实，几人供词却完全不一致。这是美国最残忍的罗生门事件，一对情侣双双被人奸杀，几个凶手却互相推诿责任，这下就连警察也犯了难。首先是戴维森说的，这个明明被检查出来体液残留的人，居然还敢称自己只是观众，所有行为都是卡本斯他们做的。卡本斯说自己女友就在身旁，怎么好意思下手，所以自己是全程旁观。至于用点燃克里斯的煤气罐是乔治准备的，跟自己可没关系。乔治表示自己什么都没做，煤气罐更不是自己整的，是艾瑞克给的。艾瑞克一听这话就急了，直呼自己冤枉，说一开始只知道他们偷车，不知道他们绑人，后来也只开车送过人，没往房间进过，最后也只是把戴维森送到了他藏身的地点。但是尽管这些人口中事实不尽相同，可尸体上的 DNA 体液残留却是这些人无法否认的绝对证明。而且根据当地法规，如果旁观者知道有人正在实施犯罪，并没有进行制止的话，是有连带责任的。所以最后没有充足证据证明犯罪的温妮莎和乔治也是有连带责任的。2008年4月16日，艾瑞克最先定罪，他先是因协助劫车以及藏匿戴维森被判18年，但后来乔治在家属的劝说下，终于提供了更多信息，说艾瑞克不仅提供了煤气罐和弹药，还亲手点燃了其尸体。从艾瑞克车中发现的空煤气罐与枪支弹药佐证了这点，外加又出现了新的人证，艾瑞克被改判为终身监禁，不得假释。并且从乔治口中，大家也终于知道了后来的经过。将克里斯和钱农带入公寓后，几人当着钱农的面侵犯了克里斯，后来把他带到了铁轨附近，看到克里斯要跑，几人选择了将其杀害并焚尸。时间大致为7号凌晨1点多，钱农在随后遭受性侵并被杀害，用多个垃圾袋包裹后扔在了厨房。2009年8月，其余4名嫌疑人陆续开庭审理，而钱农与克里斯的家属也是在这时才第一次见到2位受害者遇难的照片，全部精神崩溃，泣不成声。面对这个场景，当地法官还很无奈地敲击法锤，表示他们这样影响审判，必须要让陪审团在更安静的环境做选择。最终法庭宣判戴维森死刑，科本斯与乔治终身监禁且不得假释。最后被判的是科本斯女友温妮莎。首先她是参与了劫车，而在捆绑钱农的床单上检测到了温妮莎的 DNA， 所以温妮莎也绝对是参与到谋害中了。后来在温妮莎的住址内，警方还找到了钱农的钱包，并且发现温妮莎的日记本上清楚地写道那天是一次冒险，她玩得很愉快，热爱这样的生活之类的话。2010年5月13日，温妮莎在出庭时终于勉强认了自己的罪行，但她说是戴维森拿枪指着她，所以才袖手旁观，甚至用自己的床单捆人。而后她的律师说，温妮莎仅仅是因为误交损友，作案时她自己还受了很大心理创伤，只是无力反抗才默许此事。但让人感到快意的是，最后她被判处了53年监禁。不知道各位观众对此宣判怎么看？欢迎大家在评论区留言讨论。今天就先到这里了，我们下期再见。